你比如说你要对一个女生说嫁给我吧，你用最有魅力的声音说，你会怎么说？用英文。要怎么说？我哪知道，先让你演啊。You marry me 啊。你自己演。我就用，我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就用、啊、用 baby。Yeah, baby. Would you like to marry me? Not bad. 很好啊。那你现在中文呢？但这样听起来就像是后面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啊，撩妹。戒指，我也是一刀捅。No, 没有，不是，我就说 marry me, no, 没有，不这样就一捅。好，变成中文，就刚才那个声音。嗯，不能说 baby, 要说宝贝啊，宝贝，你愿不愿意嫁给我？宝贝，你愿不愿意嫁给我？宝贝，我娶给你。我什么娶给你？你愿意嫁给我？我娶给你也可以。我想娶你。我想娶你，我想嫁给你啊！不是，我想娶你，我想娶你，我娶给你，我的宝贝啊！不能笑对吗？可以笑，温暖的笑，但是不能看起来流泪，看起来不严肃。是我泪中带笑。好，我的宝贝，这一辈子我娶给你。拍照，我娶给你，不是我娶给你就行。你刚刚说是我娶给你，你说的我娶给你那是错的。我想娶你，我想娶你，我这样，哎，你嫁给我，我就说 marry me。No, 这是中文，你要你现在你要拍戏，你现在拍戏，你比如说你演一个北京的小伙子，你现在要向一个女孩求婚，宝贝儿能不能嫁给我呀？怎么说？怎么说？对，宝贝儿能不能嫁给我？能不能嫁给我？对，来，宝贝儿，能不能嫁给我？可以，这姐们，能不能嫁给我？可以，北京，小鸡蛋，什么什么？小鸡蛋，不是炒鸡蛋。西红柿炒鸡蛋，西红柿炒鸡蛋，做给你啊，胸罩，哎，